是乐天玩具，我们又和大家见面了，欢迎大家的收看。今天小猪佩奇一家搬进了新家，熊大、熊二、毛毛、吉吉、蹦蹦坐着光头强的工程车，一起来给佩奇一家庆祝。他们还带来了礼物，一台冰箱送给佩奇一家。佩奇一家很高兴，赶紧的就把冰箱从光头强的工程车上面拿了下来。哇，这么一台大大的冰箱，小猪佩奇一家都很高兴。看看冰箱里面都可以放一些什么好吃的呢？上面有牛奶，这是可乐，还可以放鸡蛋和蔬菜。哇，下面可以放鱼，还有虾。小猪妈妈，看看，哇，这么大一个冰箱，有2个开的门。小猪妈妈立即就把买好多的好吃的都放在了冰箱里面。我们现在打开冰箱看一看，小猪妈妈到底买了些什么好吃的呢？打开一下，哇，这么多好吃的呀，是不是啊？有牛奶、饮料，哇，下面还有酒、果汁，哇，上面还有鸡蛋。这里面还放的是什么呀？这里面放的是，有玉米、大龙虾，还有鱼，还有蔬菜。下面可以放了西瓜、菠萝，还有就是香蕉。这么多好吃的呀！哇，我们再来看看下面，它又放了一些什么好吃的呢？我打开来看一下，看看冰箱的下面。我们要把它冰箱的门关好了，要不然冷气就放跑了，这里面的东西就不新鲜了。再打开下面，哇，里面放了一个这么大的大螃蟹。我们今天可以吃一个螃蟹的大餐了，是吗？我们可以先把螃蟹拿出来，让猪妈妈烧一个很好吃的螃蟹大餐。把冰箱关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冰箱放到了小猪佩奇家里面。里面这么多好吃的东西，让小猪妈妈生好吃的，给他的好朋友们一起来品尝。哇，先把煤气拿出来，再拿一口大大的锅，看看这么大的锅放在煤气上。我们可以把刚才看到的大螃蟹放到这个锅里面煮一下。熊大和熊二最喜欢吃螃蟹了。把它翻一翻，这样就可以吃大螃蟹喽。
盖盖好了。烧一下。我们打开锅盖看一下，哇！闻一下，好香啊！哇，大螃蟹煮熟了。我们拿一个盘子，把大螃蟹盛在盘子里面。我们现在再切一点蔬菜。这是一个大南瓜，大南瓜切好了，再放到这个锅里面煮一下，再放点水，煮一大锅的南瓜粥，可以够，这么一大锅可以够好多好多的伙伴们一起来吃。我们再准备一些水果，来招待我们的好朋友。这是草莓，我们再切一点草莓。我们把它放在这个小碗里面，和大螃蟹放在一起，这样又可以吃到海鲜大餐，又可以吃到可口的水果。最后呀，我们再来一锅南瓜粥。哇，美味呀！这么多的美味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播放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我们的可以关注和订阅哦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